财产讨论跟沟通真的非常重要。像我曾经有一个例子，就是一个先生他已经跟太太离婚，但因为离婚两年都走不出来，然后他就很想要知道说到底太太为什么要跟他离婚，然后如果我接下来想要再找其他的伴侣的话，我到底要注意些什么。然后你知道他的状况蛮多人是长这样子的，就是他跟他的家人是住在同一栋公寓里头，然后他家人常常就会到他的家里头去蹭饭吃啊，例如小姑啦妈妈就去蹭饭吃，然后先生呢就负责他这个就是小家庭家里头的房贷啦，跟这些水电的那个家用的开销嘛。那太太可能就是出去，他们一起出去玩啊，或者出去吃餐厅的时候，太太就会出。然后有一段时间，他就会觉得说，哦，这些家用啊、房贷这些都好有负担，然后就想要跟太太讨论说，你可不可以帮忙一下，就是家用的一些开销。然后太太就拒绝，然后后来他这位先生就把这件事情跟他家人讲，那家人当然就同一个鼻孔出气嘛，就会觉得说你怎么可以这样抠逗我们家的儿子呢？好，然后就会觉得这个太太实在是太自私，然后就集结起来一起去骂这个媳妇。那媳妇当然气不过，好，然后媳妇就回娘家去，一回去就是一个多礼拜，然后先生想说啊，不行不行，我还是要把他挽回嘛，想办法，然后就去，然后就想说，那不然我带你出去玩啊，我们看是要去就是去法国啦，或者去泰国啦，怎么样？我们可不可以好好的谈一谈这样子？然后太太也说好，可以，我可以回来啊，但是我有一个条件，我希望我们可以搬出去。那先生就觉得我干嘛搬出去啊？我都有一个房子在这里啦。然后太太就说：“可是这个房子是你的房子，因为他没有觉得有任何的保障。一旦你们发生了冲突之后，你只要回个婆家，好，你只要回你爸妈家，你爸妈就给你很多的支持，你爸妈还会一起来骂这个媳妇。你有没有想过，你让你的太太如果好好的成为这个家的女主人，你会怎么做，让她觉得她是一个女主人？你接下来如果要带任何一个女人进到你的家里，你都要知道这个女人究竟承受了多少压力。好，因为你看动不动你晚餐又有人来蹭饭吃，煮的好不好吃人家还会讲几句，好，然后这个家里头好像很多东西都要听你们父母的话语，那你看这个女生其实她承受的东西其实就多出非常多。那我就这样跟她谈了之后，她就慢慢理解到说，哦，她以前这么同一个鼻孔出气的去责怪她的太太，然后让她太太其实真的承受很多，然后她就真的慢慢的死心，发现真的是一个很难挽回的过程。夫妻结婚以后的财产到底怎么算，通通都有很错误的观念，特别是医生一定要听一下，因为我们最常遇到医生发生这种事。我简单来讲，一般人觉得如果今天结婚以后买了一间房子，登记老公的名字，太太有没有一半的权利？有啊，有嘛，对不对？对啊，买太太的名字，老公有没有一半的权利？有啊，那事情就错了，事情就大条。好，我来说一下，用我手上实际上遇到的案例。我们遇到就一个医生很会赚钱，结完婚以后太太就是家庭主妇，他也觉得说啊，太太你是家庭主妇都没有收入，然后太太也跟医生说，老公你这么会赚钱，但我没有安全感，因为我在家里照顾孩子啊，你买的这房子可不可以登记我的名字，反正你也有一半。老公说那有什么问题，他就买了一间3000万的房子借了2000万，就这样大家也就平安无事。经过了3年5年，哎，不小心老公就跟这个小护士外遇了，就跟护理师外遇了，就被发现了。好啦，那现在太太就来诉请离婚啦。我们有一天就接受这个老公的委托，老公就跟我说，那既然我太太要跟我离婚没关系啊，那就离嘛，那我们财产该怎么分就怎么分嘛。然后我就跟他说，那你知道你的财产会怎么分吗？将来的结果会是这样，太太拿到一间3000万的房子，你拿到2000万的债务，你没有分到任何一块钱哦，正负差5000万。为什么？他听完不敢离了。对啊，为什么？好，我跟大家分享一下哦，我们法律规定，怎么会这么好的法律呢？我每一次都很怕讲完这种回去就夫妻失和，你知道吗？回去老公就说房子登记回来。好，我跟大家分享一下哈，当结婚以后，老公跟老婆赚的，大家的确要加起来除以二，一人一半。但有一个东西是例外，例如说你来自于你父母继承给你的财产，或是别人送给你的财产，那就是你的，它不叫做劳力取得的。你们不是一起努力赚钱取得就不用分。所以当老公把这间房子送给太太的时候，老婆是不是花劳力取得的？不是，不是。所以要不要拿来婚后财产做分配？
不用。所以太太拿到的就是一个老公送给我的房子，可是债务是老公背。所以如果这房子是太太自己买的就要分。对，如果老婆自己赚钱然后来买的就要分。后来我们只跟老公讲说，唯一你能够解套，因为反正是太太要跟你离，你也没得选啊，而且太太来诉请这个离婚你也没办法跟他要到钱，你就是裸退啊裸离啊，所以叫你会赚嘛。好，你唯一的方法就是你只能这两千万，你的房贷你就摆烂，然后让你还不出贷款，信用破产，但是呢会去法拍这个房子。对，银行因为有抵押权在这房子上，只要把房子法拍了，卖了三千万就会还掉你两千万的银行贷款。对，那你这个医生就会零债务，因为两千万还掉，但太太会拿到剩余的一千万的现金，就会变成是这个样子，但你至少少损失两千万，不然就是要一直付。在信用破好，来，还有什么状况？另外一半像猪队友，什么事都要自己包办。哎呦，其实也不是说他真的是猪队友，而是因为我老公他其实是一个动作很慢的人，他很需要思考的人，设计师嘛。对，他需要他做一件事情，他需要想很久。但是例如说，我今天就会觉得，哎，我们家这边的仓库啊，塞得满满都是，里面的东西永远都没有拿出来，我觉得应该好好整顿一下。这时候呢，我就跟老公说，我们今天来整顿这个仓库吧。老公就会说，哦，好。他就开始思考了，开始画那个就设计师啊，对，然后要找什么样的人来用，然后做什么样的材质，挑那个，哦，我就想说等，哎，等了一个礼拜两个礼拜，到底好了没啊？我就受不了了。我就花了一天的时间开车自己出去买了所有东西，自己随便画那种三角形，画，然后就把全部都架好，然后东西全部放好了。我会等不及，我就觉得说那种感觉说，天哪，你到底还要让我等多久？可是就会造成，其实我有时候就是觉得我自己好像已经快要崩溃，就是变成就是我在整理这边的同时呢，孩子就会说，妈妈妈妈我要你陪，妈妈我要你看功课，妈妈我想要你陪睡，都是我，然后就觉得自己好像变成一个 女超人。可是其实老公不是不帮忙，只是他的步调太慢了。每次呢我就想说，好，我今天晚上想要好好的放松一下，我就跟老公说，那今天就是晚上我就不管小孩咯，什么都不管咯，就全部交给你。我老公就说，啊，好啊，他也很乐意这样子。他们就坐下来看书，他说，哎，开始两个人开始在家里奔跑了，开始追逐，然后就开始出现尖叫声。哇，我们家就开始崩溃了，那种他们玩得太兴奋了，停不下来。孩子晚上绝对睡不着，晚上绝对会哭醒。太嗨了，对，太嗨了。我就刚想说，拜托你可不可以不要玩这种追逐的游戏，可不可以玩一些比较？他跟你玩追逐游戏，你不要。只要跟小孩玩。跟小孩玩，对，你有可能有可能好好检讨，好好检讨。像是我现在老公追累了以后，他就不会去追小孩。然后我就跟他讲说，你可不可以玩一点，就是不要那么激烈的。然后我就想说，不然你们就玩一些可能桌游啊什么之类的。哎，玩着玩着玩着，他们突然站起来，然后开始在家里跟我玩起萝卜蹲。然后我就觉得，这个爸爸跟小孩呢，他们的那个兴奋程度是没有办法踩刹车的，就一瞬间就给你飙到最上面，然后最后就是那个收拾那个很可怕的小孩，就是又回到我身上。我觉得家庭的事情，不管是看功课啊，晚上陪睡，其实都是夫妻有的时候需要轮流啦。我的一个病人，大概三十几岁，年轻妈妈，大概小孩子才两三岁，就是最可爱的时候，他就来我门诊，就说，高医师，我现在没有上班，我在家里，我也没有什么压力，我每天三十分钟就想要尿尿，我尿尿就尿一点点，然后我坐下来，我等一下又想尿尿，晚上的时候也是这样，一直想尿尿，晚上的时候反而更严重，然后我就问他说，到底怎么，你有没有泌尿道发炎呢？我就请他验尿，也没事，照 X 光也没有结石，我想说奇怪，怎么会一直尿呢？我最后问他说，那你晚上会不会起来尿尿？他说晚上是有一点点，但是最主要我陪我小孩子睡觉，我小孩子有时候你知道两三岁，有时候会突然那丢给他妈妈，他会起来，那我就要看他有没有盖被子，我就两三个小时起来一次，然后我第二天早上我就觉得很想睡觉，我就喝很多咖啡，就是一个恶性循环，就是他已经睡得不好，又喝了这种利尿的东西，反而会让他一直想尿尿。我说那你老公呢？你也可以帮忙一下。他说我的老公哦很好睡，像猪一样。那我刚才讲这不行，这个是膀胱过冬，是一个恶性的循环，你就先不要喝一些咖啡，然后吃一点，让膀胱就是变笨一点，不要这么敏感。然后你晚上要睡得好，我就跟他讲，叫你的猪队友老公叫他
陪他睡觉，一个礼拜一两天就好，就当做六日你放假，让老公去陪。她有听进我的话，回去跟她老公商量了一下，在吃了我的药之后，哎，那个症状就好了很多。那到最后在一两个月之后，她老公负担的那个责任越重的时候，到后面连药都不用吃了。是，所以我觉得另外一半也是很重要的，这个情况下，其实现在大家都很累嘛，其实大家都在上班，然后照顾小孩，晚上真的是兴趣缺缺，真的太累，想睡觉。其实日本专家说，你可以，大家反而是早上的房事是最美好、最棒的哈，可以。是哦。对，这是对，就是说大家都已经睡了，经过一个晚上了，哦，所以哈，不要在晚上那种硬拼哈，哇，隔天再做哈。来找我的是一个28岁的女生，带着她先生过来，他们结婚已经5年了，然后那个都一直都很幸福美满。然后小孩大概3岁，然后他就说他先生最近真的是不爱他。我说为什么不爱他？他说他以前他先生是那种就早上就会晨间僵硬，他们就会完事，然后很幸福之后，然后那个先生很快乐嘛，就会帮忙送小孩去保姆那边，什么事都会做。可是最近其实他还是晨间僵硬，只是他笑说他是腰酸背痛，他真的是僵硬的地方不一样。对，他太太无法理解啊，就是说你明明睡了一整个晚上，为什么腰会晨间僵硬？他太太认为他在找借口，应该是外面有做什么不见不得人事，然后就叫他先去做检查，因为他说他生病嘛。可是他们去诊所检查，他小便有一点点蛋白尿，有一点点潜血，但是他就来找我嘛。那我看了那个报告，我又听了他们的故事，晨间僵硬的故事，我突然就说这个是有关联的，你知道，我就马上帮他去照了一张 X 光，照了一张 X 光，我的诊断就出来的。他的那个荐椎跟我们的那个长骨的那个叫荐客关节有僵硬，那个就是僵直性脊椎炎。哦，那真的是僵直性脊椎炎，好发于年轻的男生，而且就是晨间僵硬，他早上起床，平常活动开来反而舒服哦，早上一起床这边就好酸好酸，你要他去做什么工作，那个几乎都不可能。可是这个药是可以控制的，那我后来就开了一些药物给他。哎，他就又可以开始恢复晨间僵硬，晨间僵硬啊，是幸福的晨间僵硬。这个名词很不错。这还是会在讲，其实很多时候夫妻的那些不协调哦，真的是一方生病了哈，还是要找医师来看一下。嗯，所以以后要提醒另外一半，哎，我晨间僵硬。请解决，请解决。夫妻相处之道真的很多啦，对，我觉得最重要还是沟通，不要放弃沟通，沟通是最重要的事情。但要记得，晨间僵硬不是，哦不是，买房子不要自己买，叫老公送。对对对对对，一定要老公买了后登记在你名下，没错，好不好？好，不过夫妻最重要的，好彼此的啊，谁跟谁低头都没有面子的问题，对啊，互相沟通啊，然后沟通的管道。或者其实啊，老夫老妻的，其实一个眼神啊，也都了解对方什么问题的，对的，好吧，啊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我不管你看了，我想看到你，我想要看到你。我也有。亦或者他私底下是一个难搞的废物。哦，不要哭啦！哎呦，看到你要高兴。就是现在啊，脱光。就站在这里，媳妇勾公公的手走路正常吗？假设我有媳妇的话，我是 OK 的。小姐不息地24小时不断线，强档综艺节目热映中，搜寻东森娱乐台。别忘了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并按下小铃铛看我们最新的影片。如果想要收看更精彩的内容，记得选旁边的影片哦。